够绿，对，不够绿，你也不够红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姜母鸭火锅，真的是我最爱吃的火锅了。然后昨天回家，我妈有做姜母鸭，就打包了一点。点羊肉吗？这个杯子是我之前送给涛哥的，住在一起以后就据为己有了。在双12的快递到之前，赶紧先拆一些。我要先藏起来。超适合做圣诞交换礼物的。那我讲一下，到底在。我们出门带水。会啊。这个多少钱？类似意思就是说，不太需要洗啊。那看来我知道。最近的快递。这个就是刚刚拆的快递，蛋糕的色素，杯子超好看的，绿茶、白茶、金茶、红茶。有这种发膜就还蛮划算的，因为我头发很少，然后又比较短，一支我都可以用3、4次。金枪鱼的袋装罐，就是我本来是已经吃腻了，因为之前我看那个 Planty 小姐姐的视频嘛，金枪鱼蛋黄芝士煎饭。然后自己试了一下，就超级无敌好吃，所以我就又买了好多这个金枪鱼的这个荞麦方便面。然后我买了好几种台历，有的是送人的，有的是自己用的。初七合集来跟你们分享，我觉得21年买的特别好的台历，以及22年我准备的台历。这又是一个法国日程。今年第一次2个人一起过圣诞，想说想要有仪式感，也是回蜜的一件 bra， 我还挺喜欢这种袋子的，就有一点点运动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如果你穿那种针织衫，然后它会有点点露出来，就会还挺好看的。好久没有买睡衣了，怎么会只有衣服呢？它只是有
一个衬衫，但是还蛮好看的，这种娃娃脸还蛮可爱的。一个这种柠檬黄色的床单，还有我期待的一个是袜子，这种特别柔软干净的味道，每个有这么长，还蛮好看的，就是有点皱。